拜拜带个灵媒出场，好像走路有风的感觉。是这样吗？是这样。灵媒的特殊体质就是身体很燥热，有可能因为神明一直在旁边，那神明是一个高能量的一个存在，所以它也有可能会让它一直散发出强大的能量，或者是能量足够强大才有办法成灵媒。斜视可以刮哦，应该是说放松一下你的肌肉，因为毕竟眼珠的调控它也是跟肌肉有关，它总共有6条肌肉嘛。那这边的腔体、腔室都是连通在一起的，所以当你今天把它这边刮畅通的时候，你整个脸部颜面的地方呢，它会比较畅通，那就会比较舒服。有，我现在鼻子痛了。你现在鼻子痛？鼻子痛了。好。身体的伤，痧会知道。我是慧君，我是你的刮痧治疗师。欢迎再次回到刮痧会客室。我们今天的所在地呢，是一家土地公庙。那为什么会在这里呢？因为今天是土地公伯伯的生日。那去年其实我在2024年中的时候，我们公司呢发生了弊案。简单来讲呢，也是有人拿了他不应该拿的钱。在当时候，我认识了一个灵媒，就是地球妈妈。透过她的帮助呢，其实后面就顺利了很多。所以今天呢，在土地公生日的这天，我特地要来找她，希望我们今年2025年呢可以一切顺利。那我们来欢迎球妈。你很妈妈的出场，就妈妈。嗨，大家好，我是地球妈妈，我是一个家有特殊儿，然后又有通灵体质的地球妈妈。对，你知道我去年啊，就是有弊案的关系嘛，然后我出去都是带律师出场，然后拜拜带个灵媒出场，好像蛮合理的这样，好像走路有风的感觉。是这样吗？是这样，可以直接翻译神明的话语，让我觉得很期待。那拜拜这件事情，其实我觉得它本身也是个专业，不只是信仰，它其实也有一定的流程，对不对？可能拜错了，可能会觉得不太礼貌，对不对？是。那等一下可以麻烦你先带我们教大家如何正确的拜拜吗？当然没问题。好，那球妈你也知道，我这个人呢，绝对不会让别人随随便便的就帮助我而已。我一定是以刮痧互相交流。OK， 所以等一下带我们拜完之后呢，一样我会帮你刮痧。好，然后我也来看看我们家最近灵媒朋友的身体有没有什么变化。应该是就拜。我们走。它是大土地公庙。对啊，在地算是当地的大庙这样。我们有准备了土地公喜欢吃的麻糬，土地公喜欢吃麻糬，但不是每一个土地公喜欢吃麻糬哦。对。哦，不是每一个人都喜欢。OK， 那基本上是它算是不败款。哦，对，基本款，多数，或是花生糖。对。摆放之前，我们可以稍微走到中间去。走到中间，有点像是跟他禀报说啊，这个是我们要来请他的。我刚刚有祝他生日快乐，好，很棒。看有空位地方，我们就可以摆着。好，以记载来说，我们如果拜神供花，对，它就是对于你下辈子，你的容貌会越来越漂亮。对，所以供花很重要。漂亮。办完供品之后，我们就会去旁边就是添香油钱。每间宫庙都会讲说，例如说这间宫它需要对5个炉嘛，就是每炉1炷香，那我们就是拿5支香。好，庙里面都会有参拜图。我们可以记得这个流程，就是名字，然后生辰年月日，对，出生年月日，对，你的住处，你住哪里？地址，对，地址。先拜天公炉，对，因为天公最大，天公雄短。如果你后续有在要求签啊，或是要许愿，那我们在后续就是会再补上说，你今天来，就是有什么事相求这样。对，那如果可以的话，请示签之类的，指点迷津之类的，圣母天上圣母。妈祖，所以我这边放不住。其实我来庙里啊，会去看这一些雕花，因为其实我觉得台湾的庙宇，它不只是信仰价值，它更重要的是艺术的价值。艺术对，因为一般来说，我们大家可能会去庙里面，可能顶多是拜拜就出来，但是其实你要仔细去看这些就是一砖一瓦跟它的整个雕刻啊，或是它的彩绘，它都其实有它的故事在里面。这样讲起来，我们确实去日本也会去看神社。对，那其实台湾其实就是庙宇。对，然后这边包含文化，或者是说它有艺术。对，所以很多人都说，台湾的可能街景
不好看，可是其实我们都忘了，每一个地方其实都有庙，对，所以每个地方其实它都有它的艺术跟文化存在，只是你有没有去看到它。好，那我们来去看今天生日的土地公伯伯，走吧。我们看一下寿星。对，1楼天公炉。就是土地公、土地伯跟神农大帝。像我们拜拜完啊，不能急着就离开，因为其实就像你去人家家里就是做客，对。假如说你只要跟人家借个东西好，你跟人家拿了然后就走，其实蛮没有礼貌。那其实我觉得在庙里面，除了我们刚刚说去看那些彩绘，每个庙都会有这些经书柜。那我就会走到经书柜这边，然后会看一下，例如说你有看到有什么有兴趣的经书啊，或者是像现在这边也会有很多宗教相关的漫画。对，那也会推荐大家说，我们拜完拜，大概可以在庙里面待个10分钟，就静心。对啊，或者是说我们就坐在旁边，可能庙方也会有椅子，那我们坐在旁边，稍微把眼睛闭上休息一下。对，让自己整个身心灵回归到一个归零的状态。沉淀的概念。那我们现在就是烧金纸，然后烧完金纸之后，我们就可以收贡品，收完之后我们就可以回去。好哦，会。那我们咻的一下呢，回到了球妈的家。我们等一下呢就边刮边聊，因为我觉得刚刚在拜拜的时候，我觉得也是蛮神奇的事情哈。你有没有什么问题是你希望我可以帮你刮痧解决的呢？像头比较容易会偏头痛或是头部的问题。我有个问题。怎么样？我刚好今天生理期来可以刮痧生理期来可以刮痧，因为据说不是不能刮吗？是可以的，只是手法我们稍微调整一下。那如果有些人他是平常量比较少的人，其实你可以在生理期的时候，但手法要调整哈。那你稍微刮一下，你透过血液循环的增加，但不可以出痧，其实会让它那一次洗的可能会排得比较干净一点。真的？对，就让你的血流啊，赶快该出去就出去，不要在身体里面。如果在身体里面，有些人你知道巧克力囊肿啊，或者其实就是很多时候你没有很干净，所以它才会形成嘛。了解。对，大概会这样，所以我们等一下或许可以看一下啦。那如果是偏头痛的话，我们先刮肩颈的地方，上一点我们的专业刮痧油，还好吧？好久没刮了，你会很紧张吗？有一点。看了蛮多，就是被你刮痧的人，对，有点是会紧张。好，那我要开始了。先帮我头低。好。那通常如果头很胀的朋友，我们会建议就是一定要从脖子往下顺刮，要把头部的血流往下导。那其实我们上一次在刮球妈的时候，因为球妈本身是个灵媒，我们就有发现，灵媒的特殊体质就是身体很燥热。你这次一样脊椎好黑呀，无敌黑，而且好深哦。旁边的肩颈这边是斜方肌的地方，偏头痛的话，大家一定要把脖子的肌肉给放松，尤其是在侧边这里。但我觉得你的身体燥热这件事情啊，因为刚好我今天来你家，我觉得跟你们家这个非常漂亮的落地窗，其实我觉得也是有关系的。为什么？因为阳光一直直射，如果你的温度本身就比较高，那你本来就比较容易燥热。来头低。那你比较燥热的话，有的时候就会变得比较急躁。那如果说是小朋友的话，其实也会比较容易急躁。因为我知道你有2个可爱的儿子。是的。然后儿子本身比较好动了，对，然后再给他很多的阳光跟爱，他就会变得跟大树一样。然后我一边刮一边跟大家聊，就是我刚刚啊，最后我就是要求签嘛，然后我本来是想说，拍摄可以问一下那个事业运给大家看这样子，结果神明不给问，原因是因为我在其他神明问过，对，他觉得你就在旁边问过别人的，那干嘛还问我嘞？对。然后后来呢，我就改问有关家庭部分的事情，我是问那个妈祖圣母。然后他就给我一个醒杯，就说好啊，可以让你抽个签啊，然后我就开始宝贝就说，请问是这支签吗？请问是这支签吗？这样，他给我3个醒杯，都一直问不到。我应该抽了有15支签，你知道吗？应该有。对，15支签之后，然后才真正获得那一支签。因为我后来就是有帮慧君去再问一次，然后神明的意思是说，其实这个过程就是也是要给慧君去学习，就是要去了解说，即便你看过程它是一样是很辛苦的，但是
他其实要告诉你的是，我还是会给你想要的祝福，只是他还是希望说你在这个过程中去了解，即便遇到了很多的颠簸，那这个过程它势必就是一种学习。对，真的是神明都在看，对，就不要放弃。你知道这就是带灵媒出场去一起拜拜的好处。你要不要开团揪大家去拜拜？之前这有人问刚好我先生又会解签哦。对，所以大家说哇，就是一个就是一条龙的服务这样。对，这边很痛，很痛，这边很这个地方有点抡。那整体我觉得还是比较燥热啦。那我们当初发现球妈比较燥热这件事情，也有曾经一个揣测，就是灵媒的这个身份有可能因为神明一直在旁边，那神明是一个高能量的一个存在，所以它也有可能会让它一直散发出强大的能量，或者是能量足够强大才有办法成灵媒。我觉得我自己也有这样想。我现在上面刮完，我们现在看一下纱，全部都是偏燥热纱，毛孔的颗粒感会比较重，就是因为太热的关系所以你会发现说它这边其实整个的颗粒感是比较明显的。那为什么头会觉得很胀？是因为你会发现它的纱都集中在脖子，可是在往下的时候，它这边就断掉了。那某种程度上确实是姿势低头族，这是一个；再来是肩膀偏硬。所以是手部操作比较多，可能有一点点扛重的关系。你讲更丢的意思吗？也没有到更丢，你应该没有更丢，就是例如说，因为你们家要走楼梯，会不会拿菜然后这样提起来？或者是很常要搬东西，帮小孩背书包这个也算，因为现在小孩书包其实也蛮重，对，超重，就是这种，就是如果你有让你觉得很重的，那其实都算。那这边的话，有可能是因为重物的关系，所以当你肩膀很硬的时候，你的血液循环就会下不来，那你的头就会比较容易胀。我今天刮得好居家，我整个就是依偎在家沙发，很 chill。其实我觉得还不错，你要刮痧就是这么如此这般居家。OK， 如果要在居家刮，建议可以购买我们刮痧达人组，就是我送你的那一套。有，我们都有在用。对，因为就是它3个盘子都有我现在后面这边刮完，但它很好，就一样继续散热，非常快。上面的话是刮头胀的部分，那我们接下来来刮生理期。那腰部的部分就会跟我们的生理期比较有关系。那它的反射会在我们的腰椎接剑尾椎的这个地方，就是一样骨盆对过来，在剑尾椎在下面这个手掌贴，它是一个三角形。那我们一样先涂一点油。那我现在使用的呢是我们传承款的刮痧盘。那它只有上过我们的专研，或者是下半身，或者是全身的线上课程，那才能够拥有脊椎本身我们一样由上往下顺刮，然后球妈你的腰椎很凸，然后肩椎很凹，这个比较像是盘腿之后弯腰，就比较会有这种腰比较凸的状况。但是球妈的肩椎这里应该会有点痛，肩椎这边呢，它是比较凹的，我觉得跟之前怀孕有关，就是肚子太大，所以那个肩椎子翘起来，所以通常女生如果在生完小孩之后，我觉得蛮适合刮一下，就是让肌肉重新整个放松，再调整一下。那因为现在球妈生理期来，会建议大家就是刮皮肤微红就好了，如果可以的话，就让它有点热热的。如果没有热，因为我们本来下半身的血液循环就不好，所以有的时候我们刮痧不是要出痧，它本身没有痧出来也是一种现象。那你就会知道说 ，OK， 我现在的身体它基本上有血流通过，这样就好了，然后让它红红的、热热的，这样就好了。那主要想要问一下，就是我们很多的观众朋友可能还是不是很知道，就是你是天生就是灵媒吗？其实不是耶，我算后天的。就是虽然我们家是开公庙，就是阿公边开公庙。你家本来就有公庙的渊源。对，就是我们那个公庙是用服软的方式，就是抛球啊，就神明会降到那个神教上，一个小神教，然后就会透过神教写字这样。对，所以那时候我就想说，因为就看着爸爸、叔叔、阿伯他们都有这样的，算是这样体质这样，然后我就想说，那下一代会不会是我？就那时候小时候想过，可是后来发现，好像都没有，就是没有任何的感觉这样。然后是一路到怀了第一胎，然后那时候在怀孕的过程，知道小朋友是有罕见疾病的状况，他是威廉斯氏症。我们那时候跑了台湾2大权威医师，然后就是去看这个胎儿状况。那医生就有讲说，因为他的缺陷的位置刚好是现在目前国际临床上没有看到有人跟他一样的案例。那他会有什么样的症状吗？就是这样子的罕病会造成小朋友
会有什么样的状况呢？因为后来是有确切归类到他是威廉氏症嘛，所以他像威廉氏症的孩子，他们本身会有很外显，就是他外貌看起来就是跟一般的孩子不太一样。就例如说，他可能鼻子会往上翘啊，然后他的下巴比较尖小，耳朵比较像精灵耳一样，外貌看起来很明显就是会跟一般正常的孩子会有些不一样。无意间在网络上，然后就看到了有一篇文章就写说，念普门品经可以大事化小，小事化无这样。普门品经，对，就是观世音菩萨的一个经文叫普门品。OK， 大家都知道嘛，遇到重大事件的时候，其实人会很慌张，然后你会不知所措，你就会想说，反正有什么就是把它当成解药，都试试看这样。对，所以那时候也是抱持这个心态，想说是不是念完经文是小孩状况会比较好？对，念到小孩出生，然后一直到。我们家老二，出生之前就这样断断续续念了，也大概有上百上千次这样，也有包含抄写这样，那就很奇妙是在生完小孩之后，大概第一个小孩，对，第一个小孩大概快2岁的时候，我刚好就是有出去工作，无意间就刚好公司接的那一档的案子跟庙有关，对，然后我们就是去到有一次就跟我同事他们家是拜太子，他就觉得他车怪怪，那我们就想说啊完蛋了，车怪怪，然后已经快9点，修车厂快关了，然后那时候又在观音，对，观音很远，很偏远的地方，比较偏，就突然发现，我们往左边一看，就有一间修车厂是亮就赶快开进去这样，对，往那个工厂的左上方一看，就有看到他们有拜太子，就有一个小神龛这样。后来就往我同事的车子里面一看，有一尊很小尊的太子，就有一个画面跑到脑袋里面是那尊太子的前方有一条那个日本的牛奶糖。白色的，然后还有一瓶蓝色养乐多，然后我就拿照片给我同事看，他吓傻了，他说怎么知道我拍这给他？我说我不知道，我就突然看到画面。所以你就因为车子坏掉抛锚，然后突然你可以开始看到一些不同时空轴的画面。对，讲到这件事情，球妈你是不是还有眼睛的问题？因为我天生斜视。我先说我的腰这边啊，其实刮的差不多。那我们从画面上来看，就是这样刮到皮肤微红就好。然后现在会有点很像起鸡皮疙瘩的那种反应。那其实它代表的是我们的血液循环没有到很好，在这个部位。那我们就是透过刮一刮，然后像它现在热热的，那这样它就会自己去有自己的修复作用了。就我们只是打开那个开关而已。那旁边这边有一些沙比较深的部分，我觉得可能来自于左边的腰，可能有一点点小拉到，在以前会比较紧绷。那这边也有一点点沙，因为它比较凸。那下面我已经刮红，而且也热了，让它血液循环比较好一点。那最后我们来刮一下眼睛，我们来刮一下那个斜视的部分。斜视可以刮应该是说放松一下你的肌肉，因为毕竟眼珠的调控它也是跟肌肉有关，它总共有6条肌肉嘛。所以当我今天把它放松一点之后，会比较能够去控制。我希望，或者是至少我们眼睛不要那么疲劳。好，那我们现在呢来看一下眼睛的部分。你说你斜视大概是什么状况？就是你眼睛看中心点的时候，它眼球会自己往不一样的角度跑，就对，它不会是聚焦这样。如果说是眼睛本身，不管是肌肉张力，或者是说你最近觉得用眼比较过度，打电脑、滑手机比较多的话，那我都会先建议用我们的刮筋盘。然后我刚刚有问过球妈，就是它可以出痧，直接第一个先刮鼻子，而且要刮到有点出痧。好，现在有一点点红色出来了，在眉心的地方下往上顺刮。刮眉心这边呢有一个好处，就是其实刮完之后，整个眼睛的张力会被宣泄掉，所以人会变得很想睡。其实会蛮想睡的真的。对，我自己刮自己都觉得蛮想睡。然后接下来是鼻窦这边，我们要上往下顺刮，会有点痛哦，你还可以吗？然后还有在中间一点也是我们的泪管嘛，那这边的腔体、腔室都是连通在一起的，所以当你今天把它这边刮畅通的时候，你整个脸部颜面的地方呢，它会比较畅通，那就会比较舒服。有，我现在鼻子痛了。你现在鼻子痛了？鼻子痛了。好，然后剩下的我们一样再涂一点专业刮痧油，或者是无瑕或紧致油在我们的脸上。梳痧完之后搭配的是我们的舒筋笔。
那我们就可以来放松我们的眼睛周围的肌肉，上下，然后往旁边，这蛮舒服的。对啊，因为你上次直播完之后回家，我会想到自己稍微挂一下。那蛮好的。那我想要再问，灵媒的工作内容到底是什么啊？灵媒其实就是当人跟灵魂啊、神明之间的桥梁。灵魂。那我们这边到底有几个人？比较常会，例如说神明啊，或者是过世的亲人啊。鬼月的时候会比较多存在吗？没有，其实没有什么差。哦，没什么差哦。对啊。哦 ，OK。平时就很多了。好，好，谢谢。我们就是不打扰，各自安好。对，那我想要问，好，那这些你说跟他们之间的沟通，谁会需要来找你做这项服务？其实我的服务里面有一个是灵魂任务，会针对大家，例如说你这一生所发生的，例如说让你感觉很困扰的事情，你做过最特别的梦，就是像以这2个部分来去做一个前世今生的回溯，这样比较讲求缘分，所以基本上都是太子带过来的，算是个案跟客人这样。哦，所以你的守护神是太子吗？应该说他是我的同事。那老板是谁？天公吗？刚才我不掏给呢，应该重型弄起掏给。哦 ，OK。琼花，那我想要再问啊，像你当灵媒工作者的时候，神明通常会如何看待人世间所发生的这一切呢？神明对于人来说啊，他们其实比较希望我们去用体验这2个字来去过完这一生。所以无论你是遇到了一些非预期的事情啊，人不可能就是一生这么平顺嘛。对。那这些过程，它就是要我们去学习跟体验我们一个成长智慧的养分。这样，当我们长了智慧啊，因为其实很多人会以为说，长智慧是跟变聪明是一样的概念，但其实不一样的概念。聪明比较是像是说，你可能非常有逻辑啊，然后你善于解决事情啊。对。但是其实它对于智慧来说，智慧是更需要透过一些经历来去退化而成。透过体验是一种媒介，但是它是希望我们获得这些智慧，然后或许就不见得要求神问卜。那透过人类跟人类之间的互助，那也可以让可能我们的世界更好。对，没错，这就是他们要世界大同。哦，真的哦。对呀。哇，整个你的工作很了不起耶。也不是啊，就是不断的去提醒人，因为毕竟有的时候可能神明想要跟我们沟通，可是我们不见得听得那么的清楚，或者是不是那么明白。就像刚刚求签，其实我也不，我一度就想说，是不是我做错了什么？我其实他没有要告诉我，其实是我误解了。可是如果没有你这样说，我可能就会不太确定这件事情。哦，对，好，那我现在先刮完了，我们再来看一下正前方。好舒服哦，真的好舒服，整个大放松。我觉得今天录的也是蛮舒服。对，很 chill。对，我觉得感觉视野比较明哦，这样蛮好的对，而且觉得眼压好像有降低蛮多。比较舒服的概念，对，这样蛮好的，而且因为有出痧，所以它的那个放松效果就会再更加延续。像你这样子，你一个人，然后又要做很多神明的事情，这样你家人呢？你家人对你的工作有没有什么想法？我先生就在旁边，直接问他，他可以比较了解，他还会解签哦。他比较不好出痧哦，因为你肌肉太硬，然后他很硬它非常硬，我们就来点舒压油。不是把它刮到爆，看你怎么硬。太太想的果然不一样。这边下来之后，我觉得头皮非常紧绷，所以我通常会直接戴头皮，然后我也是逆向，有点逆发流的刮，因为这样它放它头皮的那个压力会比较快，好舒服，肉快软了，快软，可以穿。我一定比球妈好多了。你哪来的自信？你给我用练过。这边会开始痛哦。有，对，会越来越痛哦。有 feel。哦，来了，各位观众，这是你们要看的，是你要的吧？是我要看的，哪来各位观众？Hello， 大家好，我是慧君。假设说你看完了之后，你很好奇你自己的沙图如何，那我们台湾北中南都有据点，那欢迎大家可以来找我们刮痧，我来学刮痧，或者是购买刮痧器具，一起刮痧护家，用爱刮痧哦。